我给济慈的女儿当了3年后妈，她冷漠地告诉我，只有钱没有名分。最近她参加了一档《爸爸带娃》综艺，并2组的爸爸分别是文艺片影帝和顶流歌手。录到第8期，要求孩子妈妈探班，济慈给我打了100万的定金，让我过去。只是装样子，并不代表我承认我的身份了，明白吗？我乖巧地收下钱，明白。结果到了录制现场，3个孩子为我到底是谁的妈打作一团。他们身后，济慈、影帝、歌手一起目瞪口呆。我露出微笑。没错，3个孩子的后妈都是我。我爸爸不会喜欢你的。锦银河的手重重地捶在钢琴上。她今年8岁，像个漂亮的洋娃娃，穿着蓬蓬纱的公主裙。然而那双大眼睛看向我时，却带着嫌恶和冷漠。想和我爸结婚，做梦。我面容平静地翻动琴谱。刚刚第4小节弹错了2个音节，再来一遍。他不碰钢琴，依旧瞪着我。我叹口气。云河，我并不想嫁给你爸爸，我的任务是辅导你。我对你爸爸的一切都不关心，我只关心你能否通过下月的钢琴考级。锦银河根本不信。别骗人了。每个来我家做家教或者保姆的女人，其实都想上位。济慈大概也是这么想的吧。他总认为我深深地迷恋他，毕竟他是身家100亿的总裁，年轻英俊，大把的女人争先恐后的往上扑。他本人性子冷漠，拒人于千里之外，女人们便把他的女儿作为切入点，想要通过锦银河来接近他。难怪不管我怎么解释，锦银河都不肯相信我。不过没关系，我只需做好我的工作，拿到我的报酬即可。我监督着锦银河又练了3遍琴，他弹不好的地方我亲自上手示范。1个小时后，终于练到了我满意的程度。时间不早了，我给锦银河热好了牛奶，配上我亲手烤的小点心。锦银河把点心吃了个精光，吃完又绷起小脸。你的所有付出，我爸会付钱结清，那样最好。我拿起童话书，今天睡前故事读哪个？安顿着锦银河睡下，我去客厅里收拾东西。门突然打开，济慈回来了。他应该是刚刚结束了商务酒会，整个人带着轻微的酒气，进门后便把自己扔进了沙发里。保姆今天家里有事，已经提前回家了，临走前准备了醒酒汤，说如果吉总回来的晚，就帮忙热一下。于是我到厨房热了醒酒汤，端出来给济慈。济慈的领带卡得太紧了，我伸手帮他松开，他却突然拽住了我的手腕，将我整个人拽了过去。我摔进沙发，济慈欺身而上，垂眸望向我，眼睛像深冷的夜色。你觉得这样就能感动我？是刘一让我帮他热一下，我试图解释，但济慈打断了我。别拿别人当借口。他吸了吸鼻子，冷冷地扯嘴角，还喷了香水。他说想引起我的注意。他冷冷地扯了下嘴角，拿起手机。片刻后，我的手机传来了转账成功的声音。告诉你，沈北宁，我们之间只有金钱关系。如果不是你长得有3分像新雅，你以为我会同意你进这个家门？我突然被激怒了，用力推开济慈，拿起包冲出了季家的大门。身后传来济慈的低笑。还会吃醋？你根本不配吃新雅的醋。我冲进夜色，深呼吸了好几下，才勉强压制住内心的愤怒。太过分了！济慈同意我来他家，居然是因为我长得像他的白月光前妻，而不是因为我的工作能力。这是对我专业的极大质疑。要知道，我毕业于金兰学院。英国很早就有专门为贵族培养管家的人才学校，金兰学院可以视为这种学校的进阶版。他培养的是女主人，或者说职业女主人。学院的创办者很早就发现，豪门公子、年轻总裁、顶流艺人这样的男性群体，很容易在年轻时要么闪婚闪离，要么私生活混乱，留下没有母亲的孩子。这种孩子虽然生在豪门，但很容易长歪，因此需要有人对他们进行教育和陪伴。佣人和家教往往并不能起到这个作用，因此职业女主人行业就这样诞生。目前这个行业还很小众，我是第1届的优秀毕业生。选中济慈的原因也很简单，他离异单身，父母不在身边，孩子没人管。而且他很有钱，能够支付得起我们行业昂贵的人工费。我来季家面试了好几次，每次都认真地解释我的能力和工作内容，最后济慈答应了。亏我还以为他是被我的能力打动了，原来他根本就不信，还是把我当成想上位的女人。没关系，我安慰自己，只要劳动和报酬匹配，就让他误解去吧。我查了一下转账，感到很满意。同时我还发现济慈给我发了条微信，明天我会一直在家。我莫名其妙地收起手机，关我啥事？你爱在家不在家？反正明天我得去另一个客户家。另一个客户叫顾泽，是个如雷贯耳的影帝，被称为文艺片男神。他本人性格神秘深沉，一双忧郁的眼睛似乎永远饱含雨雾。他儿子顾晓峰和他完全相反，是个多动症，但又很有数学天分。如果好好引导的话，大概能在国际奥赛上赢下奖牌。我每次监督这孩子学奥数，都能累出一身汗来。吃完午饭，我送顾晓峰去了奥数私教课。私教一见我就抱怨，上次顾晓峰用尺子打自己的头。我给私教赔了医药费，又连连道歉，请他不计前嫌，好好辅导孩子。忙完这一切，回到顾家，顾影帝刚起床。他每次都睡到下午才起床，此刻穿着文艺气质的亚麻家居服，靠在沙发上，大投影屏上放着法国新浪潮的电影。
看到我回来，他懒懒地抬了下眼皮。你回来了。我拿起账单走到他身边。顾先生，费用需要您结算一下，包括赔给奥数私教的医药费。顾泽抬起眼睛看向我，那双优异的眼睛露出震惊的表情。他低声问：你在跟我赌气？我拿着账单，一头雾水。他站起身来，烦躁地抓抓头发。别的粉丝我连签名都不给，而我让你进了我家的家门，你还想怎样？是我前天说我不会再结婚，让你受刺激了吗？你怎么会突然聊到钱这么俗气的东西？我面无表情。顾先生，如果您拒绝转账，我不会再来了。拿着顾泽签给我的支票走出门，我长叹一口气。下次筛选新客户还是要擦亮眼睛。顾泽这种不爱谈钱的类型，下次不能再选了。不过对于已经接下的工作，我会负责到底的。一边盘算着下周带顾晓峰去专门治疗多动症的医生那里面诊，我一边赶往下一个客户家。程玉桥，一个顶流歌手，早年玩摇滚，现在搞流行乐。因为一张俊美无匹的脸，这家伙的人气11年来都高得吓死人，每次演唱会外面都停着救护车，负责及时接走因为尖叫缺氧而晕倒的粉丝。我穿过层层门禁来到程玉桥家，准备辅导他的女儿程可可，结果程可可不在家，可能去同学家了，也可能他外婆把他接走了。偌大的豪宅只有程玉桥一个人，客厅里满是酒瓶，显然昨晚刚彻夜开过 party。摊上这么不靠谱的爹，程可可实在不让人放心。我拿起手机发了一圈微信问程可可的位置，总算确认了她在同学家。刚要离开，程玉桥却叫住了我。他半躺在床上，拍拍身边的位置，笑容带着邪气。喂，过来！我立刻礼貌的战术性后退。切，装什么呀？程玉桥轻嗤一声。那天你循环我的歌，我都看到了。有一说一，程玉桥的新专辑确实质量不错，但并不是每个女歌迷都想爬床的。还有，想勾引人就穿得好看点，你那裙子都快到脚踝了，没劲。他拿起手机，赚了笔钱给我，去买点够辣的，10万块。我点了收下。他女儿在我的辅导下年级排名进步了100多名，这是我应得的奖金。正要离去，程玉桥叫住了我。28号来影视基地找我。我皱眉，什么意思？录综艺那帮老屎子导演突然说要孩子妈来探班。别误会，我可不是最喜欢你，就是觉得你还像点样。作为孩子妈出镜的话，估计没那么多人骂我。我平静道，我有工作。程玉桥不屑地笑了，狗屁工作，真的，可能有其他客户需要我。他们给你多少？程玉桥指指自己。我出双倍。上了车，我收到了顾影帝的微信，很简短，一个地址，一个日期。地址是影视基地，日期是28号。我并不意外，我很早就知道他们在录同一个综艺。果然，我还没回复顾泽的微信，几次的电话就打了过来。身为一个冰山霸总，他的声音少见地带着怒意。我不是说了吗？今天我在家，你居然没来陪我。他顿了顿，声音放缓下来。你是不是出什么事了？还是生病了？没有，都没有。我只是单纯没义务搭理你。我刚说了声没有，季慈就不容置疑地打断了我。没生病就好。28号，我参加的那个综艺有母亲探班环节，你来装装样子。别误会，这并不意味着我给了你名分。我连忙打断他，季总，我不要名分，我只要钱。季慈被噎了一下，随即冷漠道，你随便报价。电话被挂断了。我发了个微信给顾泽，是金钱如粪土的顾影帝也立刻回复了我。他依旧没说话，只是发来了一张空白支票的照片，意思是金额我自己填。我热泪盈眶。母校，我出息了。28号一大早，我一身长裙，优雅体面地出现在了录制现场。纪云和先看到了我，他冷冷地笑了。果然，你就是想当我的后妈。他话音未落，鞋子里就窜出一个虎头虎脑的小男孩，直接冲到我面前。你怎么才来？顾晓峰抱怨。我饿了，我要吃你做的蜂蜜烤鸡腿。而另一边冒出来的陈可可则骤然停下脚步，不可置信地看向我。小沈老师，你为什么会给他做蜂蜜烤鸡腿？纪云和呆住了。他一直认为这道菜是我专门研制出来讨好他的。我拍了拍他的头。今天我当谁的后妈，就要看你们的爸爸。说完，我转过头看向那3个赶来的男人：季慈、顾泽、程玉桥，每个都是9亿少女的梦，3个就是27亿。我冲着这27亿的梦露出了微笑。就要看你们的爸爸，谁出价更高了。季慈把我拉到了一个没有摄像头的空房间，其实也不是没有摄像头，角落里架了一台固定摄像机，是直播的机位之一。但季慈对着那镜头说了句我会10倍赔偿的，就把手里的整杯热美式浇了上去。一阵轻微的滋啦声过后，镜头报废了。使用完超能力的季慈转向我，面无表情。你是不是看到了我对你的介绍稿？我满脸迷茫。季慈从西装口袋中掏出便笺本，那上面记录了他原本打算如何对观众介绍我。大意是，我只是一个被雇来照顾锦和的人，季慈本人和我并没有任何关系。这不是介绍的挺好的吗？然而季慈黑沉沉的眼睛盯着我，观察着我脸上的表情。你生气了是不是？季慈用他那当霸总的冷静语调，有理有据的推断，你提前看到了这份介绍词，不满于我在千万观众面前直接断了你的念想，所以用其他2个男人来威胁我，对不对？他深吸一口气，好吧，我可以对外说你是我的女伴。我被季慈的脑回路震撼了，一时间没能说出话。季慈看到我沉默，认为我是不满意。
他皱眉，不耐烦道：“这是我退让的极限了，你难道还想让我官宣你是正牌女友吗？这种程度的决策，我必须和董事会商议，会对公司的股价产生影响的。”我平稳了一下呼吸，认真地对纪慈说：“纪总，我只有一个请求。”纪慈眉心微蹙，满脸写着：“女人，你不要得寸进尺。我求求你，一定按照初稿那样介绍我。”纪慈，他似乎需要时间来消化这一切，于是我把他扔在空房间里，转身回了录制现场。3个孩子都需要我，本人可是很忙的。结果我一回去，就发现录制现场被人砸了。我本来还以为是孩子们闹起来导致的，结果发现除了一张椅子是被多动症的顾晓峰推翻的，剩下的东西都是程玉桥砸的。他咖位太大，年轻的导播们缩在远处，没人敢阻止他。程玉桥踹翻一张桌子，突然发现我到了，立刻冲过来将我堵在墙角。沈北宁，程玉桥咬牙切齿：“你敢背叛老子！”程玉桥并没有祭祀的谨慎，此刻直播的镜头对着我们，他也根本无所谓。此人年少成名，因为浪荡的作风经历过全网黑，但架不住有无数狂热的粉丝保驾护航，又确实老天爷赏饭，容貌和才华俱是顶级，难怪他这么偏激。估计在他的世界里，凡是出现在他面前的女人都不可能不为他疯狂。我推开程玉桥：“程先生，我们签订合同的时候是有非独家协议的，也就是说，除你之外，我可以有别的客户。”程玉桥不敢置信：“你只把我当做一个普通的客户？”“当然不，你绝不是一个普通的客户。”我看着他，严肃道：“你是我的 VIP 客户。”程玉桥，那纪慈和顾泽呢？他们当然也是 VIP， 毕竟都付了不少钱呢。程玉桥似乎对自己 VIP 客户的身份很不满意，他怒气冲冲地摔门而去。至于顾泽，他根本没出现，据说是罢录了。我以为节目组会停止录制，但总导演亲自来到我身边，示意我一切继续。如果我没看错的话，他还满脸写着兴奋。我打开手机看了一眼热搜，立刻明白了，节目爆了。纪慈、顾泽、程玉桥这3个人，无论哪个官宣恋情都是重磅新闻。而今天在这档亲子节目上，大家一起震惊地发现，他们3个孩子的后妈居然是同一个人。这3位的粉丝和所有吃瓜群众都想知道，我沈北宁到底是何方神圣？网友的力量是神通广大的。转眼之间，我从幼儿园到现在的所有经历被扒了个干干净净。和他们3个之前交往过的财阀千金、顶流女星、国际超模相比，我显得如此平平无奇。对于网友们扒我，我的心情十分平静。这一切都在我的预期之内，他们扒他们的，我继续我的工作。3个男人都消失了，我对此感到很清静，毕竟他们在，也给我的工作帮不上什么忙。3个孩子应该都饿了，刚好录制现场有厨房，里面食材丰富，我找到一整包鸡腿，用我精心调配的酱料腌起来，准备做最受欢迎的蜂蜜烤鸡腿。孩子比大人简单，顾泽彻底不理我了，但顾晓峰一闻到烤鸡的味道，就出现在了厨房门口。这孩子心很大，天塌了也不影响他吃饭。2米远，顾晓峰一过来，我立刻开口道：“这是我俩的约定，因为顾晓峰容易乱碰炉子弄伤自己，所以我做饭的时候他必须和我保持2米的距离。”不公平！顾晓峰指指我身边的小姑娘，她为什么就能挨着你？那是陈可可，她话很少，是个苍白瘦弱的小姑娘，此刻安安静静地蹲在我身边，帮着我摘菜。顾晓峰小猴子一样凑到陈可可身边。这么说，我们的后妈是同一个人？陈可可小声道：“不是后妈，是小沈老师。”差不多。顾晓峰大大咧咧的一挥手：“那你应该是我妹妹了。”顾晓峰，我喝止，说话就说话，不许玩人家的头发。顾晓峰赶紧把放在陈可可头发上的手拿下来。我一回头，发现直播屏幕上刷过了众多弹幕。我靠，顾晓峰不是混世小魔头吗？怎么这么听话？这个沈北宁好像有点东西，他是不是会下蛊啊？所以能收服顾晓峰，还能同时脚踏纪慈、顾泽、程玉桥这3只船。我做好了饭，陈可可跟顾晓峰吃得很香，但纪云和始终没来。孩子和孩子是不一样的，顾晓峰有时候叫我阿姨，有时候叫我大姐姐，陈可可一直叫我小沈老师，而纪云和对我的称呼始终都是喂。他比另外2个孩子要早熟很多，对我的戒心也高出许多。我分了一些食物装在盒子里，拎着去敲纪云和的门。途中路过了几个孩子爸爸的房间，他们应该也都没吃饭，但我没管。我们的职业守则是：首先为了孩子服务，其次如果男主人遇到困难，鉴于他们是孩子的父亲，也应提供一定帮助。现在这种情况，他们应该不需要我帮什么。我费了9牛2虎之力，总算让纪云和给我开了门。他看着我手里皮酥肉嫩、香味四溢的烤鸡，露出不屑的笑容。沈北宁，我就是饿死也不会吃你做饭了。15分钟后，盒子里剩下一堆鸡骨头，真香，梗永不过时。吃饱喝足的纪云和脾气并没有变软，他优雅地擦了擦嘴，随后挑眉看向我：“你一边试图感动我们，一边找来顾晓峰和陈可可的爸爸，好让我爸爸吃醋，对不对？”说真的，顾晓峰和陈可可和他们的爸爸都不是特别像，但纪云和纪慈从性格到脑回路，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你觉得自己长得像我妈妈就能取代她吗？告诉你，你和我妈妈除了脸哪里都不像。她很高贵很优雅，绝对不会把自己搞得满身油烟味，而且她不会逼我练琴，不会批评我，不会拿长篇大论的道理来烦我。纪云和说完，带着挑衅的表情看向我，想看到我脸上受刺激的表情。
然而我只是平静地笑了笑。哦，周末去钢琴老师那里，如果你退步，每晚的睡前故事环节就取消。金和生气了。还有，我冷峻地打断他，你的碳酸饮料摄入量过多，冰箱里的可乐我没收了。金和气急败坏地看着我。沈北宁，等我妈妈回国，我就把你从我家赶出去。纪云和一语成谶。第二天，我正在给3个孩子准备早餐，门外突然传来高跟鞋哒哒的声响，随后门被推开，一个极其精致高贵的女人出现在了镜头前。她的面孔的确和我有3分相似。在我反应过来之前，纪云和已经叫了出来。妈妈！女人冲上来，一把搂住纪云和，随即抬眼看向我。她的笑容貌似温和，但和她直接对视的我，能明显看到她眼中的示威。云和，妈妈回来了，这就是纪慈的前妻傅新雅。傅新雅出身豪门，和纪慈门当户对，两人似乎也颇喜欢对方。但不知道为什么，傅新雅在纪云和1岁半时就和纪慈离婚，随后定居国外。虽然常从纪慈和纪云和的口中听到傅新雅的名字，但事实上，从我进入纪家开始，我甚至没看到傅新雅往回打过一个视频电话。此刻，傅新雅笑着摸摸纪云和的头。妈妈再不回来，恐怕会让不知道从哪冒出来的野女人捷足先登。再明显不过，这话是冲我来的。直播仍在继续，弹幕在疯狂地刷屏，密集到我根本看不清每句话在说什么。但想想也知道，白月光前妻回国，直接对峙替身，这种修罗场戏码肯定极大点燃了观众的热情。所有人都在期待傅新雅狠狠地打脸我，而傅新雅也是这么想的。她上来就是一个下马威。云和，你是千金大小姐，是爸爸妈妈的掌上明珠，不要吃这些不上档次的食物。她直接拿起锦和的碗盘，将里面的青菜粥、荷包蛋、小笼包尽数倒入了垃圾桶。云和，妈妈亲手做饭给你吃。傅新雅抬手示意，跟着她的保姆立刻将名贵的食材堆满了灶台。她随即转脸看向我，冰冷道：我们母女见面，外人还待在这里做什么？我情绪很平稳。在我的职业培训中，当然有面对孩子的亲生母亲该如何处理的相关守则。原则是回避直接冲突，为生母和孩子留出相处空间。如果生母有任何不利于孩子的行为，需要立刻保护孩子。傅新雅只不过是要给锦和做早饭而已，我当然应该尊重她。刚好顾晓峰和陈可可已经吃完了，我便带他们去了别的房间，分别辅导完了2人的作业，又一起吃完了午餐。我照顾2个孩子午休，顾晓峰很快呼呼大睡，陈可可却一直睁着眼睛。我凑过去拍拍他，他转向我，眼睛很清亮。小沈老师，我觉得他声音很小，我将耳朵凑到他的耳边。我觉得锦和的妈妈不是真的爱他。我愣了愣，你又不认识锦和的妈妈，你怎么知道？我笑了笑，好啦，快睡吧。真的，陈可可却执拗地说，爱和表演出来爱有很大的不同，我分得清。我心里一跳，无端的有了不好的预感，而几乎是几分钟后，这预感就应验了。救护车的声音骤然在楼下响起，导播慌乱地推开我的门。沈女士，纪云和出事了，你能不能来看看？纪云和被救护车先送往了医院，后面跟着的车里载着纪慈和我。纪慈上午脱离了节目组，去参与了一个重要的股东大会，赶回来时正要去见傅新雅和纪云和，就发现纪云和被工作人员背了出来。他脸色青白，冷汗从鬓角落下来，手一直在不停地搅来搅去。我心里也急，但还是提醒他，纪先生，现在这个时间点，父母必须保持冷静。纪慈伸出手抓住了我的胳膊，像是抓住了什么救命稻草。如果是往日，我会抽出手，但此刻如果能让纪慈感觉好一点的话，就抓着吧。到了医院，我的胳膊已经紫了，我顾不上疼，立刻赶到急救室门口。傅新雅正在急救室门口痛哭，那种富家千金的优雅完全消失不见。她一把鼻涕一把泪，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几次冲上去，一把抓住傅新雅，你给云和吃了什么？傅新雅拼命摇头，我不知道，都是最好的食材，我什么也没做错。怒火在我心中燃烧，我完全没有预料到，作为纪云和的亲生母亲，傅新雅对孩子的了解居然少到这种程度。早知如此，我绝对不会让她给纪云和做饭。有些人当父母是孩子的灾难。医生在旁边大声说话，才能勉强压制住傅新雅的哭声。孩子家长冷静一点，我们需要孩子的过敏清单。纪慈和傅新雅的脸上全出现了尴尬的空白。他们不知道。我冲了上去，芒果、菠萝、虾，我熟练地报出名字。余光里，我看到纪慈看我的眼神似乎在变得不同。医生像是终于遇到一个靠谱的患者家属了，连忙抓住我。孩子病历带了吗？没有，但我手机里存了过往病史的备份，和医生紧急的交接完，他去治疗纪云和了。护士走来，很自然地对我说：“孩子妈妈去3楼缴费。”傅新雅沉默地站在一边，没去纠正他。纪慈脸上的表情很复杂，他停顿了一下，表示自己去交钱。所幸纪云和没有大碍，经历了催吐和药物治疗后，很快恢复了健康。病房里，在无数的摄像机前，傅新雅对着纪云和痛哭流涕：“对不起，妈妈不知道。”纪云和有些虚弱地蠕动了一下嘴唇。我饿了。傅新雅忙不迭地站起来。云和想吃什么，妈妈去给云和做。纪云和小声道：“我想喝快快变成美少女战士粥。”傅新雅愣住了。什么？门开了，我端了一碗粥走进来。纪云和的眼睛亮了。
我把粥吹凉，一勺一勺的喂给锦禾喝。摄像机旁的导播举起提示牌，让我讲讲什么是快快变成美少女战士粥。其实也没什么特别的，我说就是粥里加了鸡蛋、瘦肉和小青菜，营养很全面。云禾每次生病都不吃东西，我就做了这种粥，说喝完能恢复好多力气，变成美少女战士。结果你骗我！季云禾小声说，根本变不成。他一边这样说，一边抢过碗，自己拿勺子把粥刮得干干净净。纪慈也一直在病房里，他沉默地站在不远处，看着眼前的这一切。导播将采访的话筒转向他，斗胆询问：“季先生，纪慈被叫了2次才回过神来。”导播：“季先生，你女儿对什么过敏？你一点也不知道吗？如果按照纪慈往日的性格，她应该已经发火了。”但此刻在纪云禾的病床前，他沉默片刻，低声道：“我工作太忙了。”导播很有新闻精神，不依不饶地问：“你会觉得自己不是个好爸爸吗？”这一次，纪慈沉默得更久，他的脸上少见地露出了茫然。我对他不好吗？他低声，像是辩解，又像是喃喃自语。他想要什么，我都买给他，我给他挣了一辈子都花不完的钱。季总，我打断了他。职业守则中说，如果孩子父亲的教育观念有严重问题，我们有义务出言纠正。因此，即便对着千万观众，我还是勇敢地开了口。光提供物质条件是不够的。事实上，孩子其实对物质没有那么敏感，他们更需要的是陪伴、关注和爱。这一次，锦禾没有再故作冷漠，他把头埋进了我怀里，我感觉胸口骤然一热。她哭了。那一天，这个冷漠早熟的女孩在我的衣服上留下了许多滚烫的眼泪。纪云禾说，她每年的生日其实都盼着妈妈来。她其实没怎么见过妈妈，从记事起，妈妈就在国外。纪云禾给她打电话，她要么不接，要么接起来也只打几分钟。她有开不完的 party， 数不清的新暧昧对象，后来也许还有了新的孩子，纪云禾不确定。但即便如此，云禾还是很想有个妈妈。别人都有，她也想有，不但要有，还要有个最好的。所以他在想象中美化妈妈，把她美化成了全世界最好的女人。至于妈妈为什么不回来，不看她，纪云禾刻意的不去想。现在傅新雅终于回来了，她击碎了纪云禾的所有幻想。陈可能看出来的东西，纪云禾未必不能。他枕在我的胳膊上，小声道：“他不是真的爱我，他只是想赢你。他希望我和爸爸永远等着他。”我叹口气，摸摸纪云禾的头发。我大可以安慰他，你妈妈其实很爱你，但对于这种聪明早熟的小孩，这种骗术没有用。于是我把他当成大人，认认真真的和他分享。这一生很长，我们会遇到的人很多，父母只是其中之一，所以他们不爱我们也没关系，我们不要因为他们的不爱就反复伤害自己。纪云禾转头看向我：“你是孤儿，对不对？”我并没有被冒犯，只是平静地笑了。“你查过我？”爸爸查的。纪云禾犹豫了一下，坦白了，我只是在他旁边偷听了一下。是真的，我说，我还是个婴儿的时候被扔在福利院的门口，是金兰学院的院长养大了我。我安顿着纪云禾睡下，要离开房间时，他叫住了我。喂，我转头看向他，他用貌似平静的语气问我：“你对我们的爱是你职业的一部分吗？如果不付钱了，你就不爱我们了。”我想了想，问他：“你知道程可可的爸爸吗？”程昱乔，一个很有名的歌手，唱歌是他的职业，但他对音乐的感情也是真的。我冲纪云禾笑了笑，爱就是爱，不分职业的爱和非职业的爱。纪慈说，他要和我谈谈。私密咖啡厅里，他坐在我对面，西装革履，阳光照在他的身上，柔化了他冷峻的线条，让他看上去比平时好接近些。他的第一句话是：“傅新雅回去了。”我喝着手里的焦糖玛奇朵，不知道该如何作答，只能哦了一声。我们相爱过，但并不适合一起生活。纪慈啜饮了一口热美式。我们都太骄傲了，只在乎自己，不肯为别人妥协，哪怕一点点。我有我的事业，他有他的 party 和社交，家里总是冷冰冰的，谁都不愿意照顾谁。所以，北宁，他看着我，我想清楚了，我愿意和你结婚。我差点一口焦糖玛奇朵喷在他的西装上。不是，我震惊道：“纪总，我什么时候提出过这个请求？”纪慈笑了。你不用有太多顾虑，你的身世我已经知道。他身体前倾，牢牢地看着我，我不介意。真难啊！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啊，季老板？你这不就是找工具人吗？还说得这么好听，说这话的人不是我，而是纪慈后面座位的客人。这家咖啡厅椅背很高，挡住了我们的视线。此刻那人站起身来，我才看清了他的身影。巨大的黑色墨镜遮面，男人冲我露出桀骜不驯的笑容。认得出我吧？当然，我淡淡道。程可可他爸程昱乔大概是这辈子没被别人这么称呼过。桀骜的微笑出现了短暂的凝滞，但他随即看向纪慈：“你既然查过沈北宁，就知道他毕业的金兰学院是干什么的吧？他跟你就是雇佣关系，他在乎的是纪云禾，不是你。你把脑子里的水倒一倒吧。”纪慈面容冷峻：“你不也一样？”我怎么可能一样？沈北宁对我有感情。程昱乔露出自信的笑容。他听我的歌。纪慈反唇相讥：“他玩我们公司开发的游戏，他不只是听，他单曲循环。他不只是玩，他还氪金。”纪慈看了我一眼，氪了非常多。人家说男人至死是少年，我看这俩人别说少年了，距离小学毕业都很遥远。他俩吵得正酣，没注意到我被第三个男人拉走了，当然是顾影帝。
顾泽咬着烟，非常霸气的强行拉着我穿过咖啡厅的走廊，走个路而已，倒也没必要走得跟在演英雄本色一样。走到僻静处，他望着远处，神情忧郁。沈北宁，我知道的，你这种女人是五脚鸟，那2个凡夫俗子不可能是你的归宿。我还整得挺文艺，但不管怎么说，谢谢理解。顾泽点点头，我能懂你，我们是一类人。我很早就对公众说，我不会再结婚了。影评家说，顾影的长了一双看谁都深情的眼睛。此刻他转过头来，用这双眼睛看着我。但为了你，我想我这只五脚鸟可以破例停下来。你这不是和那2人一样吗？除了表达上文艺一点。顾先生，咱们这边就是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我提醒他，我不喜欢你们。你怎么可能不喜欢我？顾泽掐灭了烟，笑了。如果不喜欢我，你不会对小峰这么好。我对小峰好是因为我收人的费用。我说，外加我也确实很喜欢这个孩子。没有人会喜欢7、8岁的小男孩，尤其是小峰这么闹腾的。顾泽的眼中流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嫌弃。小孩这种东西本质是很讨厌的，如果不讨厌，那么就只有一种因素，血缘关系。他摇摇头，你和小峰又没有血缘关系，除了爱屋及乌，我想不出第2种可能。他没有注意到我的脸色已经变了。对于顾小峰的身世，我自然是了解的。顾泽的前任妻子疯狂迷恋他，用各种手段怀上孩子才能和顾泽结婚。他在生顾小峰时难产去世，留下了这个孩子，舆论沸反盈天。顾泽不可能抛下了这个孩子不管，于是一直带在身边。我知道顾泽没多爱顾小峰，但我没想到背后还有这么深的嫌弃。顾小峰能健康长到这么大，除了多动症没有别的身心问题，大概要归功于这孩子足够大大咧咧。我正要和顾泽争吵，手机却突然响了。来电的人是陈可可的班主任。孩子们的父亲通常日理万机，关键时刻根本找不见人影，所以孩子们在家校练习簿上留的一般都是我的电话。喂，陈可可家长吗？我一接起来，那边就传来班主任惊惶的声音。陈可可他在顶楼的天台上。我呆住了。顾泽看我神情不对，想要跟我说什么，我一把甩开他，转身狂奔。比起锦和顾晓峰，陈可可一直显得很乖，但他才是孩子们中问题最严重的那个。济慈和顾泽虽然对孩子们关心甚少，但这些年来他们的私生活还算干净，不会对孩子产生太多不利影响。但程玉桥不一样，他10几岁就成名，一路被经纪团队和粉丝保护着长大，10多年过去了，好听一点的说，他身上仍然有少年感；难听一点的说，他本质还是个巨婴。他的派对生活就没有断过，女伴一个接一个的换，从小艺人到模特，很难保证里面每个人都是善良的。我第一天见到陈可可是在去接顾晓峰的时候，陈可可和顾晓峰一组织，我注意到这个女孩手臂上有被指甲掐过的伤痕。我问陈可可是谁干的，她说爸爸的女朋友。而我后续质问程玉桥的时候，程玉桥一头雾水，他交往过的女朋友太多了，他甚至分不清哪个是哪个，更别提查出来到底是谁迫害过陈可可。刚进入程家展开工作的时候，陈可可几乎不和我对话，他也不和别人说话，唯一的交谈对象是后院的一窝小猫，他会一个人蹲在那，对他们絮叨很久。他对我有戒心，认为我是爸爸的女朋友之一。我也不强迫他和我对话，放任他在院子里玩。第3天的时候下雨了，我拿了2把伞出去，给他撑了一把，给小猫的家撑了一把。第4天，我端了一盆小鱼干分给小猫，跟他们说好好吃饭才能长大。陈可可蹲在旁边看着我，没说话。第5天，陈可可把我做的午饭吃光了，苍白的脸第一次有了点血色。之后，她不再抗拒我。这个小姑娘一直很乖，我做家务她会在一旁默默地帮我，睡前还会礼貌地对我说小沈老师晚安。但我知道，她始终没有真真正正地和我亲近起来。出租车一路疾驰，我下了车后拼命狂奔。教学楼的天台下面已经围了很多人。班主任迎上来，声音带着哭腔：“可可妈妈！”我打断他：“报警了吗？”班主任犹豫了一瞬：“我们是贵族学校，警车开过来的话影响太……报警！”我的脸冷得像冰。班主任害怕了，他拿起手机拨打报警电话，而我冲上了楼。天台边，一个小小的身影坐在那里，人们远远地站在天台入口处，不敢过去，因为那个小身影离天台边缘太近了，似乎只要轻轻一碰就会掉下去。可可，我叫他，小沈老师来了。他回过头看着我，碎发被风吹拂，在脸上飞舞。你很少能在一个孩子脸上看到那么哀伤的表情。我试探着向他走过去。可可，有什么事情告诉小沈老师，我们可以一起解决。陈可可摇摇头，她朝天台的边缘又走了半步，然后又半步。可可，我的声音变得尖利，都是我的错。陈可可停下了脚步，她转过头来，有些惊惶地看着我，摇了摇头，意思是不是我的错，不是我的错。那为什么要惩罚我？我的声带颤抖着。你死了，爱你的人会一辈子痛苦，你想让我一辈子痛苦，对不对？陈可可慌了，她大幅地摇头，眼泪掉了下来。她终于开口了，声音哽咽。刘浩和唐聪他们说我是没有人要的孩子，我懂了。这座学校是贵族小学，同学家长非富即贵，很多都和程玉桥是一个圈子的。
程玉桥自己在大风大浪中走过，对于全网黑都不介意，但许多恶言恶语通过同学家常传到同学口中，再落到一个6、7岁的小女孩身上，这远远超过了她的承受能力。可可，你不要骗我！程可可后退一步，她离掉下去只有几厘米了。不要骗我说你要我，你会结婚的，你会有自己的孩子。程可可说，我爸爸花钱请你来照顾我，但你总有一天会走的。我站在原地，内心震撼。程可可在这3个孩子中年龄最小，但其实她才是最早熟的。由于他的极度沉默寡言，我竟然一直没能察觉到他这份深入骨髓的悲观。我上前一步，程可可尖叫：“别过来！”是的，你没人要。我盯着程可可的眼睛说。围观的人全都愣住了，程可可也愣住了。那又怎样？我说。我也没有人要。我说，我刚出生就被扔在了福利院门口，可那又怎么样？我长大了。长得很好，长得越来越强大，依然有人欺负我，但我也有能力惩罚他们，依然没有自己的家和家人，但我知道总有一天会有。我总是不愿意讲自己的个人经历，那毕竟不是什么愉快的事，提起来总像是在撕伤口。但此刻，在程可可面前，在所有的围观群众面前，我不介意拿刀重新切开那道伤口，然后告诉他们是会愈合的。程可可怔怔地看着我，而我一边说一边一步步朝前，已经离他很近了。可可，我朝他伸出手，一切都会过去的，我们会变成很好的大人。他的眼泪大颗大颗地砸在我的手上。程可可伸出手，握住了我的手，但他的脚滑了一下，向下落去。那一瞬间，我有2个选择。第一种，松开程可可，我没有。我选择了抓紧他的手，我们一起朝下坠落。夕阳在这一刻落下，巨大的金色光芒沉入地下，随即黑暗彻底淹没了我。我看到了很多往事。走马灯一幕幕闪过，最后定格在我12岁的那年。当时的语文老师布置了半命题作文，题目是我的梦想是做一名下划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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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人想做科学家，有人想做大明星。我写的是我的梦想是做一名妈妈。收养我的阿姨看到了我写的作文，我的梦想是给所有没有妈妈的小朋友做妈妈。这句话有点拗口，但阿姨的眼睛湿润了。我是一个很幸运的小孩，阿姨收养了我，给我当了妈妈。我希望其他的小朋友也能像我一样幸运，拥有属于他们的妈妈。阿姨说，我的那篇作文坚定了她原本心中就有的创业计划。几年后，京兰学院诞生了，我成为了第1届的毕业生。很好，我这一生也算是实现了自己的梦想。黑雾渐渐地散去了，我躺在病床上，面前是一堆穿制服的人影在晃动。在他们的交谈中，我大概明白了发生的一切。我和程可可都平安着陆，多亏了班主任报警，警方在教学楼下支起了气垫床。也幸亏教学楼一共只有4层，我和程可可平安地降落在气垫床上。程可可没事，倒是我受到极大惊吓，昏了过去。我听上去有一丝丝没出息。门外传来喧哗声，护士们没拦住，程玉桥冲了进来。北宁，程玉桥眼眶红红的，对不起，我现在才意识到你有多爱我。你居然愿意舍命去救我的孩子，现在不是工作时间，我不想拿出职业素养，于是很冷漠地吐出一个字：滚。程玉桥不愿意滚，直到一队保镖冲进来，将他扯了出去。据说那对保镖是季慈和顾泽顾的。赶走了爹，我让医护人员把程可可带了进来。程可可在门外已经等了很久，她凑到我怀里，我揉了揉她的头发。晚上我陪程可可入睡的时候，她突然侧过小脸，小声问我：小沈老师，你跟我说实话，你是不是更喜欢季云和顾晓峰？我知道程可可这么问的原因。季云和顾晓峰都是天资极佳的孩子，但程可可不是。她不差劲，但也没什么闪光点，成绩中等，性格沉默，没有才艺。他爸爸是被称为内与紫微星的程玉桥，妈妈是当年的顶流小花。作为金童玉女的孩子，程可可显得那么平庸。她有一张清秀的小脸，但和爸妈的惊艳程度相差甚远。有刻薄的网友说，2个天生的巨星生了一个注定的素人。我很想告诉程可可一切并不是她想的那样，但我知道言语的苍白。于是我摇了摇头，然后用力抱住了她。研究显示，被定期爱抚的小猴子长得会比吃同样食物但没有爱抚的小猴子健康茁壮许多。拥抱胜过一切言语。程可可大概是感受到了我的答案，这一晚她睡得比平时都好。第3天，程玉桥来接程可可，我要求他再也不许带任何女伴回家。程玉桥显得很高兴，你终于提这种要求了，是心里有我的表现。他后面的话因为我差点抄起保温杯砸他而吞回了肚子里。我冷冷地补充，还有学校里欺负程可可的孩子，我需要你出面和他们的家长交涉，相关的事情很快处理完毕，霸凌者们受到了处罚。但我仍然不放心，于是放学的路上我偷偷跟着，怕还有坏孩子欺负程可可。结果程可可并不是一个人走，她有个小跟班，小跟班上蹿下跳，吵吵闹闹。程可可，你不要不搭理我，我说过了，我们有同一个后妈啊。没错，小跟班就是顾晓峰，你就是我妹妹，我作为哥哥会保护你的，以后放学我们一起走吧。程可可有点怯生生的，但还是点了点头。太好了，顾晓峰朝前方大喊，喂，我就说吧。
我就说他不会拒绝我的。你真的很幼稚。前方的不远处，季云和背着书包，冷漠地等二人跟上。我完全不明白，我为什么要拒绝司机来接，跟你俩一起走路回家。他的不远处，司机开着车，以龟速默默地跟着，确保这3个小孩的安全。因为我们有同一个后妈呀。顾晓峰拉着陈可可，迅速地跟上季云和，3个人并肩向前走着。小沈老师不是后妈，陈可可小声道，和爸爸结婚了才叫后妈，她不喜欢我爸爸。你爸爸要是也能认清这点就好了。季云和耸肩，大人有时候比小孩笨多了。不重要。顾晓峰依然蹦蹦跳跳，我们都是孤独的小孩，所以应该一起放学。身为一个奥数天才，顾晓峰这句话显然逻辑不怎么成立。但出奇的，季云和陈可可都没有反驳他。夕阳的光芒照下来，3个并肩的小朋友影子被拉得很长很长。我们都是孤独的小孩，但从今以后，我们不再孤独了。后来，时光如水而过，季云和出落成了最耀眼的富家千金。他举办了钢琴巡演，在第1排给我留了位置。寄来的票上写着，知道你不想和我爸挨着，所以这场我没邀请他。顾晓峰在国际奥赛上拿下了银牌，接到了 Top 2大学招生办的电话，有记者采访他如何克服了多动症，成为一名学霸。他大大咧咧地表示，每个成功男人的背后都有个伟大的女人。我背后的伟大女人叫沈北宁，金兰学院现任院长。是的，阿姨年纪大了，将接力棒交到了我手里。托那档亲子综艺的福，我很长时间都是热搜榜的常客。男主粉丝和吃瓜群众一起深扒我，而这正是我想要的。随着他们对我的了解越深入，他们必然会了解到金兰学院阿姨一直努力却没能实现的行业宣传任务，终于在我这里完成了。如雪花一般的邀约纷至沓来，我不可能同时为那么多孩子服务。不过没关系，第2届、第3届金兰学院的毕业生已经做好了就业准备，他们会比我更为优秀。上任院长后，我做了许多工作，比如设计了金兰学院的校徽，那是一朵蒲公英。蒲公英是播撒爱的花，风会把它的爱带到很多地方。蒲公英也是坚强的花，它落到哪片土壤都能自由地生长。比如优化了培养成本，让职业女主人的时薪降低，更多的家庭能够支付得起。以及我作为院长招收到的第1届学生中有陈可可，著名星2代选择前来就读，无疑为金兰学院的招生起到了很好的示范作用。新生入学典礼上，我发表完讲话，回到办公室后，秘书告诉我，有3位男士都有捐款意愿。和捐款一起的还有3份礼物，小小的天鹅绒盒子，不用说我也知道里面是什么。这几年，季慈、顾泽和程玉桥的事业都各自发展得不错，但都没有再结婚。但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呢？我叫秘书把盒子原封不动地退了回去。至于捐款，鉴于他们的名义是捐给学院，所以我十分乐意地接受了。我用这3位超能力大佬的钱创办了金兰基金，旨在为原生家庭有问题但无力支付相关费用的孩子们提供帮助。而关于我和他们的绯闻，仍然常常被人讨论，热度居高不下。有好事者问我，沈女士，你的真爱到底是谁？我笑了笑，回答他，我永远期待着未来，因为在盛大而美好的未来里，我终会与他相遇。